今天又出来找黄藤鸟了。刚刚从那边山边找了一圈没看到，我们去这前面看一下。一般的时候它都会在这个范围以内。才半个月没有来，田间都长成这个样子了，感觉找它们难度现在特别大。这草长得太深了，我们得先听一下在哪里叫，然后才能确定大概的一个位置。我好像看到了一只，这边有黄藤鸟的叫声，不知道是不是。这草太深了，这就是我们养的，你看，我站这么近，它都不飞走。它在这个树叶里面在找吃的。这一只看到我很激动啊！我听到另外一只好像在前面，我们过来看一下。出来了。田间的小树苗现在长得太茂密了，一点都不好看，只有等它们出生了之后才找得到。来，手伸在这都不跑，看，啊，它还咬我。两只到一起了，都过来了，一点都不害怕我。它在看我手上有没有拿什么吃的，对，呵呵，一直在看，还往我手上跳了一下，我什么都没拿。哎呀呀呀，夹的还挺疼的，就等着我给他们拿吃的。好了，我们得赶紧把小瓶子掏出来，不然等一会儿真跑了。来，出来，出来。让它站到我的手上来吃，有一点认生呢。好了，给你了。另外一只飞到我的脚边，一直在等着，直接上来抢了。来，你的脸皮要厚一点，哼，让它站到我手上来吃。来来，这只胆子很大，它直接敢飞到我的手上来抢。吃虫子的速度很快啊！这就给我盯着。来，自己上来。哈哈，速度好快。来，几条虫子一吃，一点动静都没有了。吃完了，虫子又跑了。又过来了，飞好远。在这儿，看它们飞好远。我得穿过这个草丛才能过去。我都感觉我还要不要再往里面去？这个草已经有我腰深了。
非常不好走。它们在这里边。刚刚一瞬间，我发现了一只蚂蚱藏在这个叶子后面，我们来验证一下。这样，它还知道躲藏，还好它跑得快，不知道跑哪儿去了。这只又过来了，我这周围全部是很深的杂草，现在就拿着瓶子蹲在这个草里面，它们在前面。这一次我们还是捏在手上，捏在手上，让它站在手上吃。不然的话，我感觉现在找它们一次好困难。来，喂一次少一次，多跟它们接触一下。让它站手上来吃。掉跑了。好，上来了。另外一只站在旁边等着，它要等它吃完了之后才会过来。这里正好有一只青虫晒太阳，我们帮它抓住。逮了一个青虫，看一下谁吃，给你吃了。好，啄断了，掉了。这个虫子感觉好脆。另外一只又往前面跑了，这前面的草太深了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不能再往里面去了。最后再给这一只送一条面包虫，叼走吧。跑了。下一次不知道在这里还能不能再找到它们。喜欢它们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我们下次继续再到外面来看它们。正打算回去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个大青虫，巨货。我们来给它抓住。这么大个家伙哦！跑了。飞到这里就不见了。